我来做一个给100斤肉都不换的蒸槐花，超级好吃！不要再拿槐花包包子了，你听我的试一下蒸槐花，去选用这种开了花的槐花哈，蒸出来特别甜，不要选那种没开花的，不好吃。首先第一步，先给这个槐花清洗干净。你看这个槐花是特别干净的，只要水给它洗2遍就可以了。给它控干水分，放在这个小筐里控一控就行。控好水的槐花，给它加一点食用油，搅拌均匀，少量多次去加这个面，一定是这样给它咕噜开哈。面要加到2到3遍，你就这样手给它抬一抬，让每一个槐花裹上面。然后再给它少加一点点盐，好香啊！这个槐花味儿是不是很香？你们就在家做就行了，放一点13香，这种就可以少放一点，然后吃的时候可以再调味道。这样的话，你再给它搅拌均匀就可以了。把这个槐花搅拌成就是一颗花上面裹上面，一定不让它粘，这样就很散，它就可以了。就是加点什么油、面、盐、13香，再啥也没有了。就这样式，咱就上锅蒸。蒸槐花一定是开水上锅，给它这样散开去蒸哈，一定是开水上锅，记好了，火候很重要，一定是开火给它上锅去蒸哈，这样给它散开。把这个槐花均匀的就给它铺在这上，你看它这个槐花是不粘的，一个个就给它铺上就可以了。中间给它扩个洞。这样更好的上气儿。大火，再就是时间5分钟，你不要蒸大了，蒸大了这个槐花它就发黏了，就不好吃了，发面了。一定就是5分钟，吃进嘴巴里又哏劲儿又香又好吃。时间到，你只要能闻到这个花的香就好了。趁热把它盛出来，然后你给它抖搂散，只要它不粘在一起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现在拌一个料去吃。妈呀，太香了！是不是？你就按照我这个步骤做啊哈，超好吃。槐花蒸好了，料也是关键，就是你可以像我这样拌着吃，用葱、小米辣、辣椒馅、蒜，然后没有糖了，我放的冰糖、鸡精、盐，这样的话用油给它泼一下，加点味极鲜，再放点蚝油。最简单的食材就这样，这个料就调好了。你不仅是拌槐树花好吃，你拌水煮菜，包括这个你拌什么蒸菜都可以，蒸胡萝卜蒸啥都行。我都忍不住想尝一口了，好香啊！我给你盛一碗。槐树花哈，稍微把这个料搅一搅，放在这上面，给它拌一拌。你就这么来上一口，超级好吃，又有槐花的香，又有甜，然后又有这个料。太香了，给我来一碗。你们自己在家试吧。这个哈，你收到你吃了以后，你就会说妈呀，太好吃了，就没吃过这么好吃的。蒸槐花要比包包子好吃很多。它不仅可以这样调料吃，你就这个用槐花炒鸡蛋都特别好。你这是吃了第几碗了？第2碗了。超级好吃，真的是怎么吃都吃不够。这个小槐树花配上这个小料哈，控制饮食的你就去吃吧，超好吃。烟台这边很少吃蒸的，但是我们老家吃的特别多。就是你不管蒸啥都可以按照这个方法，巨好吃，正儿八经的。老好吃了，这是。再来一碗，这个你吃了根本就拿不下嘴儿，特别好吃。我现在已经不想说话，我这样专心吃这个。我这吃了第2碗，他那吃了又加一碗，第3碗。这个哈，就是女的她能吃好几碗，就越吃越好吃。关键没有负罪感呀，就吃进嘴巴里又甜又香，然后又有槐树花的味儿，然后又哏啾啾的，你知道吗？一丁点不是那种黏糊的。你们就按照步骤去做吧。我觉得我还能再吃一碗。巨好吃，不是一般的好吃，我还想再来一碗。把这当成主食太下饭了。这个就是控制饮食的哈，他吃这个蒸菜也特别好，刮油。再来一碗，没事，这个点儿吃不胖。就用这个料给它，我搅的这个料，你们拌啥都绝。你吃几碗了？你往镜头里站，还吃呢？
妈呀，你再吃，你说那老头子不能嫌弃你啊？不能。你看看，就是料裹着，好吃，真的好吃，不是说拍视频告诉你们好吃，真的好吃。感觉也不长胖，我再来一碗。再来一碗，小妹妹。你真吃啊？妈呀！我在这给你搞假吃。这一大盆被俺俩吃完了，巨好吃。就是我可能吃肉什么的不怎么爱吃，吃的少，但是吃这个真的就是拿不下嘴。没了，吃完了，吃完明儿再蒸。你得选那种开花的哈。太香了吧。